下雨骑车的感觉怎么样？没怎么样，就跟玩水一样。就跟玩水一样啊。拜拜。拜拜。所以你吃几盘就好了。啊？你吃几盘就好了。2盘。为什么？啊？你不等人的、哦？为什么？拜拜。小心骑哦，好吗？拜拜，加速！绿色隧道来了哦。啊？拜拜。